接着我们掌声恭请前人以及各位点团师复位。好，请前人及各位点团师小心脚下。好，我们持续挥舞着我们的手机。好，我们把我们的集气我们把我们的集气呢集中在我们的主灯，把我们的愿心愿力呢从我们的内心发自出来。好，最后借用我们的双手掌。